尊敬的黄老太太黄老板贤伉俪尊敬的陈校长冯院长还有钟校长胡校长诸位贵宾诸位法师诸位大德同修，大家下午吉祥。刚刚听了我们冯院长回顾我们新加坡传统文化促进会从10年到今天是23年了走过13年在佛门讲一个事业要发展的好要有好的护法那我们弗拉玛集团在我们前黄君轩老先生他就一直很护持传统文化到他的儿子现在也是很护持传统文化因为我们传统文化的核心呢就是知恩报恩我们的生命来自于父母我们的慧命来自于老师包含我们弘法的事业得要靠护法的支持老祖宗留了一句话给我们受人滴水之恩呢当涌泉相报不知道在座诸位长辈朋友你们有没有遇过一个人他的态度是受人滴水之恩他会涌泉相报的人结果他发展的不好大家有没有遇过这样的人那有没有遇过呢唯利是图最后他的事业发展的很长久的大家见过没有其实我们静下心来我们当前就能体会很多人生的真理除非我们每天心很烦躁浮躁不然其实我们说静水照大千一个湖面的水没有波浪没有涟漪周围的东西照得清清楚楚其实人能够静下心来真理在哪真理就在眼前刚刚我们有一位老校长80多岁了他说我虽然没有宗教信仰可是我非常相信两个字就是因果因为他的人生看过太多因果包含自己的母亲也很贫穷但做人很好后来子孙都发展得非常好这个就是孔子在易经教我们的积善之家必有余庆而古人说的天下兴亡匹夫有责我们早上有讲到师长老人家跟人家新认识人家问他是哪里人他说我是地球人我们是同乡所以下一次大家可以参考这个版本我们都是同乡大家一起为整个地球来着想我不知道大家刚刚听了冯院长回顾我们促进会这13年走过来的路
从冯院长的言语当中，我想到了范仲淹先生说的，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尤其他刚刚讲到我们新加坡的经济都发展得不错，但是也有产生一些社会的问题，那这些问题我们应该共同来努力呀，因为这些问题假如没有很好的来改善，都会影响我们每一个人。那我们都有责任呢，来尽一份力所以冯校长他们像一开始是我们陈校长带头的他们都已经退休了退休这个名词是从西方传过来的东方不用这个名词，东方用的叫告老还乡不是用退休，因为有一个休就不做了为什么叫告老还乡呢？这也是一种表法大家看过包青天的连续剧吗？那个帽子大家有没有印象很长他那个帽子叫敬贤帽，后面比较高，前面比较低。我们以前谈到文化为什么叫衣冠文物，因为穿的衣服都表很深的做人的道理所以那个敬贤帽就是你当官了你要推荐比你更好的人才，所以后面要比前面高。而一个官员他最重要的政绩就是推荐人才所以叫从宋朝一直传来的叫举孝廉，能为团体为国家举一个人才，这个功德非常大。在历史当中最有名的春秋时期的鲍叔牙，他把自己一个朋友叫管仲推荐出来当他的上司，他没有嫉妒，就因为他为国家举了一个人才，结果齐国兴盛之外整个华夏民族因为管仲辅佐齐桓公团结整个华夏，九合诸侯，一匡天下。假如没有管仲辅佐齐桓公，当时候其他外族比较没有文化的外族一侵略我们了，整个华夏文明就灭顶了所以孔子在《论语》里面都一直在感念齐桓公、管仲没有管仲我们披发左衽矣我们的华夏文明就保不住了所以这个敬贤帽后面的要比前面的更好那你看这一些义理在现代社会要好好去推广，不然一看到人才怎么样那是我的竞争对手我要使一些手段假如是这样的思维，那这个团体就变成战场假如都是互相肯定互相赞叹那这个组织就会越发展越好了所以刚刚我们促进会这十多年走过来其实我们在看的时候
我们假如拉到我的家庭里面，我的事业当中啊，都会有所启示哦。我们在听冯院长讲，不能是听的时候的态度觉得那是他的团体，跟我没关系。其实传统文化这些道理啊，它是小大圆融，它的道理可以小到用到自己的身心家庭，大到事业社会。我们都有做事业啊，刚刚有提到哦，企业传统文化培训，那哪一个企业团体不需要培训？因为有一句话讲，学如逆水行舟，不进就会退。所以怎么可以不学习呢？而且我们想一想，一个人工作的状态很好，跟家庭有没有关系？假如他夫妻相处得很不好，大家觉得他的工作效率会很好吗？所以以前的官员叫父母官。为什么叫父母官？他会为人民一生去着想。那同样的，我们现在是做企业，我们要做之君，做之亲，做之师，把员工当亲人，做之亲，员工他在工作上，包含他的人生，他会遇到一些问题。我们当领导者，可以以我们人生的智慧来做之师，给他机会教育。能够啊，让他接上我们老祖宗5000年的智慧，这个都是一个领导者可以做的。刚刚冯院长他举到很多他们办的活动，重阳节祭祖，企业可不可以做？一个家庭里面可不可以做？都可以做哦。慎终追远，明德归后。一个人连几百年前、几千年前的祖先，他都怀念他的恩德，怎么可能不感谢他眼前的父母呢？这不可能。所以我们老祖宗是以祭祖来教孝道，人就懂得念父母恩，念祖先的恩。所谓福田靠心根呢。今天下午的题目是独辟蹊径创造人生的财富，谈谈学业、事业和家业。那我们的总标题是东西方智慧擦出幸福火花。东西方的文明它都绵延几千年了。文化能绵延几千年呢，都不是偶然的哦，都不是偶然的。那我们拉回来现前社会，在20年前，陈德有得到一个数字，这应该是在中国大陆的数字，企业平均寿命，中小型企业平均寿命多久呢？
2.9年，大型企业7到8年。哎，那这个数字对我们有没有启发？大家想一想，不管是2.9年还是7到8年呢，一上来后来下来了，他可能给亲戚朋友借了不少钱哦，最后倒了哦，好多人血本无归哦。那我们以后经营企业会不会这样？怎样的思想观念、做人做事，才能让企业可以不衰？好，给大家举一个例子，中国同仁堂，这是一个企业哦，多久了？比美国建国多100多年，已经300多年了，它没有衰哦。大家去了解一个300多年的企业，它是不是强调一定要竞争，一定要把对手打倒？不是这样，他们留了2句话，修和无人见。修和就是他在煎中药，你客户有没有可能买一个中药，然后熬3个小时，他就一直盯着那个药看？不可能啊。修和无人见，存心有天知。你是不是真的用心啊？所谓童叟无欺，去制造这个产品，老天爷是看得到的。哎，这就是他的企业的精神。我们早上讲到经营之圣，在企业界没有人的成就超过他了。他最核心的企业精神4个字：敬天爱人。所以我们这个面对当前的社会，这个独辟蹊径应该是说呢，现在功利主义比较兴盛我们能够不怕孤独因为坚持诚信、坚持良心来做事业可能有时候也会有孤独感但是德不孤必有邻就像我们当初陈校长站出来现在有那么多校长都一起在促进会努力所以这些种子播下去了慢慢这个力量会越来越大大家要有信心因为传统文化忽略了几代人要再把它复兴必须3到5代人锲而不舍去做我记得有一个老人家送了我一幅书法这2句话真的印象很深呢。他提到江河若断流江河干了断流了。其实这一句话就是整个大自然的环境假如都很糟糕了。我辈何以对子孙我们对子孙不好交代了。好，文化若失传5000年的文明断了，断在我们这一代了。那后代就变成没有文化，文化是民族的灵魂
假如没有文化呢，不知道人生的意义啊，那每一天做什么？吃喝玩乐。那就像孟子说的，饱食暖衣，吃得饱，穿得暖，逸居而无教，没有好的教育，则敬于禽兽，故圣人有忧之，圣人担忧，教给我们伦理道德因果教育，五伦八德。所以假如没有文化，那真的是只有一个躯壳了，没有灵魂了。那我想假如我们中华儿女变成这样，那祖先在先之灵啊，会流眼泪了。他给了我们全世界唯一一个表意文字，叫汉字文言文，从字里面就看到智慧。我们这个楚辞一家哦，别无分号哦。大家看这个姓用的姓怎么写啊？人言，代表人讲话所姓用，叫人讲的话。假如不守姓用呢，那就不是人讲的话了。我们当时在汤池啊，记得有一次啊，我们一些同仁啊下乡去讲课，遇到一个老人家哈，哇，他们家收了很多线装书，那个书都历史悠久。我们看到线装书啊，就很欢喜啊，就跟老人家说：“哎，这个可不可以借我们看呢？”老人家很高兴啊，哎，没问题，你们拿回去吧。哦，后来有一个同事就说，因为他觉得这个书很珍贵嘛，就跟老人家讲，这样好了，我们写个借条吧。结果这个老人家看着他说，你讲的是人话吗？哦。哦，这人言为信啊！啊，其实刚刚在听我们冯院长谈到，啊，他们到啊，我们当时是庐江啊，庐江啊，师长说的是被联合国逼出来的，啊，因为老人家在联合国把我们老祖宗这些教诲啊、真理啊，是超越时空的。它可以古为今用，就好像一棵树啊，五千年了，那个树干呢、啊、是同一枝啊，可是它每一年会开新芽，而且它开新芽是依据那一年的阳光、空气、水、土壤开出来的，所以中华文明不会落伍哦。你掌握它的原理原则，运用在现在的社会，啊，结果老人家把老祖宗的教诲讲得很清楚了啊。联合国这些专家开完会喝茶的时候就说：“你讲得很好啊，可是是理想做不到啊。”啊，所以我们在庐江办学呢。是被联合国逼的，啊，这老和尚被联合国逼着，老和尚领悟了一个道理，啊，所以老人家有智慧啊，面对逆境挫折，反而是增长智慧，啊，不会沮丧哦，啊，他听到这些专家说是理想做不到啊，老人家体会现在。最大的危机不是环境危机，不是粮食危机，是信心危机。一个人假如不相信自己的家庭可以更好，谁也帮不上忙。
自助者天助，我们自己有信心了、别人才帮得上我们了。一个这个放弃的人，谁也拉他不动了。那同样的，这个整个社会、整个民族，假如我们没有信心了，那我们的文化智慧再高啊，我们也不可能深入去学习的。那现在这个时代都是学科学的，就像刚刚我们冯院长不是提到，我们促进会成立之后，还有人抗议说，你怎么把这个古董拿到我们非常 modern 的国家？承德曾经在巴黎去参观的一所从清朝就成立的汉学院在巴黎叫法兰西汉学院他邀请了师长去讲课讲完课我们跟这些博士后的这些专家学者一起吃饭我的心情是非常期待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们都是讲中文的不需要翻译的那一坐下来刚好我对面呢坐了一位年轻的女士我就请教您是研究什么的她说我是研究虚云老和尚的我一听很兴奋这是民国初期三大高僧之一活到120岁他对整个佛教贡献很大我比较容易激动大家看得出来不过现在有一点点年纪了比较没有那么激动当然要豪情不减当年岁数可以增加豪情不可以减就像师长老人家你看他90多岁了坐飞机有一年都90几了飞一年飞了3-4次为什么希望在联合国让更多的国家这些大使们能接触到宗教团结的理念甚至接触到汉文化真的有国家马达加斯加他的前大使在巴黎他10几年前呢就认识师长了师长把群书之要介绍给他了群书之要里面有一句过而不改是谓过矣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过而能改善莫大焉人不可能没有过结果呢他学了好几年后来他国家有个政策不是很妥当刚好当时候的国家领导人认识他跟他请讨论他就劝这个领导人你们错了就错了你们要跟老百姓道歉结果他国家领导人接受了结果一道歉呢这个民怨呢就下来了帮助了他国家的政治这一部书创造了唐太宗的贞观治要那可以帮助一个国家可不可以帮助我们的家庭
可以啊，这一部书教的就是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就像刚刚说的这一句啊，父母有没有可能会犯错？父母还不是圣人啊。可是当父母错的时候怎么做？也要很真诚的跟家人甚至跟小孩道歉的。当我们这么做的时候，就是教给孩子知过能改啊。所以其实人生哪怕犯了错，我们真心面对都不是坏事情啊。哦，所以师长老人家他的愿就是希望5000年的文明让更多的国家能够受用啊。哦，那当时候啊，承德就请教这一位女士了。哇，那你研究虚云老法师，他老人家一生呢，对你人生有什么启示？啊，我这么一问呢、啊？他盯着我看没讲话，我看他没讲话呢，我也不好意思讲、啊、停了几秒钟、啊、我这头都低下来了、啊、后来他讲话了，他说我是研究啊，虚云老法师是不是活到120岁。我当时候啊，我为什么人家说读万卷书我要行万里路啊，你没有遇到这些顶尖的学者啊，你不知道他们的状态啊。我以前啊看老和尚有一篇教诲啊，他就说西方人把中华文明当古董研究了，就这个东西是古代的东西了。那刚好啊，他旁边呢坐的另外一个学者，那比他我看多120岁，已经翻译了好几本道家的经典，翻译成法文了。哦，后来承德就说这个传统文化啊、是可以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的，是可以把事业家业经营好啊。结果这一位长辈、哦、他说汉学跟经营事业有什么关系啊？后来承德就跟他比喻了、哦、比方今天你把节俭教育给你的员工，你的员工接受了，比方说有一台机器他本来要买新的，上完课之后啊，他懂得节俭了、啊、他把它修好了，请问省了多少钱、啊、那他在公司里面假如待了30年省了多少钱、啊、那他以后做主管他也把这个节俭传给他底下的人省了多少钱、啊、我分析到这里呢，他说那应该跟经营事业有关系。好可惜哦，整个西方文明有那么多汉学系，但是都把老祖宗的东西当古董。所以为什么师长老人家他一定要做实验？你不做实验人家不相信跟现代有关呢。结果用传统文化，尤其用孝道弟子规，一年离婚率快速下降。我承德当时候、啊、也参与这个姻缘，在镇里面、啊、没有一对离婚。可是为什么还有离婚的？因为他在外面工作，他没机会听到哦，所以总在遇缘不同，你要有缘分给他遇到了啊、然后犯罪率就快速下降下来。所以人之初性本善，
人是可以教得好的。那我刚刚听了冯院长的分享，哇，现在有那么多企业啊，都在学传统文化，啊，我们希望啊，以后啊，全世界不管是华人还是其他种族的，他说我们有心想学学中华文明，到哪里学啊？到新加坡来学。哎，你们要配合一下啊、哦。啊，首先呢、啊，首先最重要的就榜样，因为现在的人学科学的，你拿证据来，哎，你要有榜样给他看。哦，比方，哎，一个人，啊，他学了之后，他本来有忧郁症呢、啊，啊，好好学了之后啊，现在笑起来跟弥勒佛差不多啊，哦，那他就。哎，我前天有遇到这样的朋友，哦，一年前我看他苦瓜脸了，哎，昨天啊前天谈话啊都是笑口常开，而且最关键的一点就是他以前都是怪别人，哦，后来他跟家里的人促膝长谈，哎，家里的人都很真诚。啊 ，feedback 啊，告诉他啊，讲心里话了啊，他发觉啊，他自己的控制欲太强，确实他当妈妈还是为孩子好，但是因为那个控制欲啊，会给孩子很大的压力啊，后来的家里人都觉得他变化很大啊，这整个家庭就转了啊，哎，其实现在这个时代啊。啊，没有学圣教的话，心有千千结呀、啊。啊，当然解铃还需系铃人呐、啊。我们早上有分析一句话，啊，我们再复习一下啊。按照逻辑来讲，没有人可以进入我们的内心。啊，所以啊，那个伤害我们的人。到底是谁？哎，你们自己讲的啊。好，但啊，这个陈德要再补充一句啊。陈德讲的这一句话啊，啊，没有人可以进入我们的内心，伤害我们的人到底是谁？这一句话是对自己的啊。不是对别人啊，所以我们听一个道理啊，要用真心去听，真心是中恕的纯心，对自己要严以律己。哎，逻辑来讲，没有人可以进入我的内心啊，所以是我自己的心执着了。可对别人呢，要宽以待人。他说：“哎呀，那个人害了我，哎，我能理解，我能理解。你可不要马上，是你自己昏倒，啊、哦，到时候又说那是陈德，我自己。你看这个法啊，不能用错了、哦，啊，宽以待人，就是一般的人都需要人家理解他。”你要先体恤他的苦，你不能一下子用这么高的标准啊、哦！哎，那个标准是我们自己用的啊，这个严以律己。你看孔子有教哦，不患人之不己知，就别人不理解我们，不要难过。其实我们有很多的烦恼来自于希望别人。理解自己，有希望啊，就会有点失望啊。所以，诸苦皆从贪欲起。你无求，就没有苦了。
可能我讲到这里就有人想了，无求，那我不是什么都没有了吗？不是啊、哦、，Don't worry 啊 ，Be happy 啊。你无求了，该是你的还是你的。可是当你有求的时候，你纵使得到了，这个过程你会患得患失，你不会轻松的。你还没得到的时候啊，要吃安眠药。你得到以后啊，还要吃安眠药。为什么？没有得到的时候在担忧没得到，得到之后担忧失去。所以苦啊，怎么来的？我们得从根本把它解决掉了。那新年新希望啊，我们一起发愿啊，哎，这个新加坡能发这样的愿啊，你们是主，我是伴啊，我也会敲锣打鼓，咚咚咚咚咚啊，主伴圆融啊，因为这个世界啊，太需要样板。现在啊，这个世纪啊，从西方很多汉学家啊，我们举一个例子就好，汤恩比教授，他是全世界公认的大历史哲学家，他在他的谈话当中指向啊，21世纪啊，要恢复到安定啊，要靠东方的智慧了，孔孟学说，大乘佛法。那东方智慧得要靠中华儿女来承担这个历史使命了。就像刚刚跟大家说的，河川若断流，我辈何以对子孙？文化若失传呢，我辈何以见祖先呐、啊？断在我们这一代，我们不好意思去见祖先了。那只要有样板出来了，就能给人家信心了。对个人身心学的，很快变得健康。再来有和乐的家庭做榜样，再来还有啊，我们新加坡有很多福建会馆、潮汕会馆，哦，这个宗族的力量很大，这都是很好去弘扬啊。哦，听说这个年轻的朋友啊，有的都不会讲闽南话了，不会讲潮州话了，太可惜了。哦，像我是福建晋江人啊，福建话真水呢，不饿真可惜呢，很可惜的。你唐诗啊，一定要用这些俚语啊，就是。我们家乡话才念得出来，因为这个都是几千年了，要有入声字才念得出来。你看，用普通话念：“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我念闽南话给你们听哈：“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你看念着念着头就开始，所以以前的人没有忧郁症的、为什么？他念啊念啊唱啊唱啊，他的心情就抒发出去了。现在没有这样抒发，以前诗就是歌谱啦，他配个曲他就
噔、啊、就开始唱了。啊，叫玉桥啊，欲穷千里目。啊，叫玉桥千里目，英雄一径路。本来说早上说不唱歌的哦，哦，这个古人说啊，人逢知己啊、哦，就要唱歌了啊、哦，啊，因为我是出了家的哦，这个出家的有五戒哦，不能饮酒啊、哦，所以这个千杯少我就转了。呵呵哦，那天下无难事啊，只怕有心人啊。真的要把一件事做成啊，只要我们的愿心不退，都能做成啊。其实啊，今天好像下午比较多年轻人来哦，啊，这个承德啊，也是给诸位年轻的朋友信心哦，啊，因为。我从读书过程啊，读到大学毕业最差的就是中文。啊，我念高中的时候啊，有一次考试呢，全班倒数第二名，44分。我们老师看到我的考卷，对着我说：“你瞧不起我的国文吗？”哦、当然我是有错的、哦、因为当时候迷上了港剧哦，这个在抉择是要念英文还是念中文呢、哦哦、所以、哦、把老师气成这样是不应该的、哦、然后 我高中联考的时候、啊、有五科我扣了88分呢，中文一科就扣44分了。后来大学毕业，中文不及格，所以中文一直是我心里的痛。我一直想找机会问孔夫子：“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 Are you sure? 哦，因为我读文言文就读得很苦，考试都很害怕。所以啊，我们假如把文化当知识学、哦、真的不知道它的大用啊，甚至于学完之后 say goodbye、啊、大学联考完了，我终于告别它了，就太可惜了、啊、当时我看到这个大学一考完，很多学生从3楼4楼就把书扔下来了、哦、我看得很心痛 啊，我们早上啊还特别考虑的一个重点，我们要去感受那个看不到的，我们不能只去追求去在乎那个看得到的、啊、比方学历看得到，可是一个孩子好不好学的心，只有你用心你才能够体会到。当一个孩子考上大学，可是他的心已经不愿意再读书了，你觉得我们培养他读大学是成功的吗？对呀。可是多少人上了大学就是不怎么爱读书了，甚至于他离开父母之后，他说：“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这样他就会像脱缰的野马。最后 University 有你玩4年了、哎、玩4年、啊、保证身体都坏掉了、哦、我现在听、哎、大学生哎呦11点了，哇还很早啊，那都搞到2、3点，这身体真的会搞坏掉的、哦、所以年轻人
建立正确的思想观念生活习惯呢，要趁早啊，不然他到了学校去，自己立不住了，就很可能被不好的影响了。那自己呀，对中文对中华文明的恐惧呀，就是因为遇到师长老人家，他告诉我们了，全世界唯一5000年传承的智慧，是中华文明。你只要会了文言文呢，你可以直接跟孔子学习啊。这是老祖宗对我们莫大的慈爱慈悲。我一听完觉得很难过啊，很惭愧啊，这么好的东西我居然不珍惜。真的是挺惭愧的，还流了泪了。结果听完这一席话，再打开经典呢，觉得没那么难了。所以当时我就体会到困难障碍在哪里，不在经典，在自己的心。境缘没有好丑，好丑起于自己的心。我觉得它很难，它就难。我珍惜它了，它就变得不难。所以人生呢，总在遇的缘不同。这个待会我们首先要进入的人生的三大抉择，第一个就是学业。学业当中选择老师太重要了。好，那我们刚刚提到我们个人身心有榜样，家庭有榜样，每一个公这个工会福建工会客家工会甚至于是皇室工会严氏工会都是很好学习组织的因缘环境。再来我们新加坡毕竟是一个大都市以社区为单位很好。因为社区每个人都住在那里几十年。这个比学校还要好啊，因为学校的学生是流动的，社区不会流动。在台湾就有更新联院它一个社区大家相亲相爱像一家人很多人去那里学习社区可以做出榜样来当然学校也非常好我们现在中校长去的学校在北部是各个种族的哇这个不同种族都能够 学到中华文明因为中华文明有一个特色它兼容并蓄它很有包容力其他的文明一来互相成就相得益彰都提升起来最明显的佛教是印度的可是到了中国以后就融在儒家道家然后通通一起提升因为我们孔子有说三人行必有我师他都截取人家的优点这样文明就互相成就了所以唐朝那个时候你看日本韩国越南都有唐化运动所以我们中华文明不怕人家学慷慨一点来成就而且我们华人因为有很好的美德勤劳节俭肯努力又懂得孝顺呢所以福报很大所以华人的企业有时候都是上万个员工其实在春秋战国时代你假如有2万人你就是一个诸侯国了
800诸侯啊。哦，那企业王国里面就可以宗教互相学习，种族互相学习，这个很有意义啊。哦，所以师长有提到四种关系处好，才就能够让这个社会重新恢复到安定和平。哦，哪四种呢？宗教与宗教平等对待，和睦相处。这个政党与政党，种族与种族，国家与国家，平等对待，和睦相处。这是师长老人家对这个世界开出来的救世良方。那这个时代啊，承德自己的感觉呢，是确实是福报不够，但福报是可以修的。哦，像澳洲陆克文先生是蛮好的一个领导者，可是他当总理啊，当得比较短。你看，他还把老人家请到他办公的地方，他一上任呢，他做的其中一件事非常有意义，他请来他们原住民的长老，然后他呢给这个长老道歉，我们这个政权刚来的时候，对本来的原住民，有不好的行为，伤害，他很恭敬的道歉。我相信他一个国家领导人做这个动作，对于这么多的原住民的内心能够化解这个彼此间的过去的怨。那师长还建议他，这现在政治都说反对党，这个名字不是很好，反对反对党啊，听一听叫为反对而反对的，所以师长跟他说应该叫兄弟党。每一个国家朝代要兴盛啊，大家去看历史都有同一件事，就是中庸里面讲的凡为天下国家有九经，你治理国家呢有九个最重要的原理原则，其实治理企业一样的道理。第一个就是修身也，修身为本，那你有修身呢，你会感召来很好的人才，所以你要尊重贤德的人，尊贤。你看商朝尊重伊尹，周朝尊重姜太公。哎，你们认识姜太公吗？我昨天遇到一个12岁的孩子，我说苏轼你认识吗？不知道。我说大顺你认识吗？不知道。诸位长辈朋友，任重而道远啊！大顺是24孝之首啊！这个是民族的代表啊！只要有心啊，每天不要多讲一个就好了。我这么讲你们会很有压力，每一个礼拜讲一个就好了。你讲一年哦，50几个圣贤人来教你的孩子呢，这些书都有啊，民国时期编的德育课本。我在学习这一套书的时候，常常学的都是痛哭流涕啊，被古人这种道义情义感动。
那这个我们共同发愿啊，大家做榜样啊。好，新年新希望，有愿必成。这个地藏经说，南方世界永祥云，南方表火，火是智慧。哇，你看那个火一点起来，黑暗就照亮了。新加坡属于南方，而且找不到这样的国度了，就是在海外能有以华人为主的一个国家，这样的因缘是在全世界是稀有难逢的。我们掌握住了这个缘分，那我们看到年轻人呢，我这一次来见了好多20岁上下的年轻人，我看一个我就高兴一个，我现在能够理解。因为虚长了几岁了因为当时候承德出来弘扬文化是30岁嘛，当时候有机会去见师长旁边的长辈就会说：“哎呦，你们来老和尚都笑得很高兴啊！”现在我比较能够理解那个了，为什么？你努力。到最后没有下一代来接，你不是白干了吗？所以一个家最重要的承传不孝有三，无后为大。家庭是这样，团体、民族，甚至国家也要有人才他才能够继续兴旺下去了所以是只要年轻人愿意我们是很愿意我们说掏心掏肺都愿意跟他们交流那人生经历过的事情呢其实对人生都有很重要的启发比方说自己在读大学的时候遇到一个学长跟我说 University 有你玩4年，我挺听话的所以我那个很黄金的岁月就错失掉了后来体会到很遗憾要化悲愤为力量转烦恼为觉悟我自己遗憾一转，我希望更多年轻人有机会闻到老祖宗的教诲。真的，人有善愿天必从之。我有一年，2005年，几乎在北京待了快1年，去了好多大专院校跟他们交流。后来还有去过大同大学。他们给新生做1个星期的传统文化培训。你说，那我们在新加坡不好做啊？可以做。你不要说中华传统文化培训，你说全世界优秀文化培训。推荐大家一本教材，《世界宗教是一家》。澳洲有运用这个理念他们让小孩就学习各个宗教的经典。当孩子一读，哎呦，怎么每个宗教的教诲都很好都教我们要做善人，要孝顺父母他长大之后不会有宗教之间的排斥。
我们要静下心来想一个问题，没有信奉宗教的人，当他看着宗教跟宗教互相攻击，他会怎么想？哎，你们不是强调仁慈啊，慈悲博爱吗？怎么你们之间吵吵闹闹的？反而没有信宗教的人不会尊重我们。你们都讲爱啊，你们是怎么是这么做？所以全世界这些宗教啊，短则几百年啊，长则几千年，他假如讲的不是真理啊，他早就被淘汰掉了。所以这样的教材对下一代很重要，对年轻人也很重要。那这么讲，各个宗教的精髓我们把它融在一起讲，也没有说去刻意去凸显的话，那大家容易接受啊。少成若天性啊，教这些东西方哲人的智慧啊，越早教越好啊，你越晚教他一些错误的一进去先入为主就麻烦了。好，那经一事长一智，陈德刚刚跟大家讲了，我们到了巴黎去啊，就会遇到这些国际界顶尖的汉学家，他把我们的汉学拿去当古董研究了，那刚好今年，英国汉学院有几个毕业生，博士毕业了，他们的英文很不错啊，所以从今年九月，英国汉学院要用英文来教汉学了，而且我们教的不是古董啊，教他怎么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我们的教材里面有汉字，有群书之要，有，同盟养正的经典，有四书五经这些经典，希望透过英文把中华文明可以介绍给其他的民族，那当然也欢迎你们的小孩假如是 English very good，也欢迎他们来读这样的汉学，因为就像刚刚我们冯院长提的，蔡元培先生说的，一个人要非常成功最重要的是什么？不是他的才能而已了，更重要的是他健全的人格，我不知道大家看过所有这种成功人士，成功人士有一句话叫盖棺论定，他真正是长期的成功，我们去观察，比方说他是一个企业家，你有没有听过他说我今天有这样的成就啊，是因为我小学三年级数学考100分，有没有？有没有哪一个成功人士是因为我在高中以前的成绩考得很好？一个都没有。为什么一个都没有的，我们那么 care 干什么？我们不是自己执着然后把孩子压得喘不过气来，而且，像陈德我们家是从来不逼成绩的，我母亲，都是上来睡觉了不要再读了，都是叫我们睡觉的，所以学习是要孩子自己主动，不是逼出来的，逼呀，只能逼眼前，不能逼长久。应该是要形成一种好学的家庭氛围，
让孩子把学习自自然然养成一种习惯。好，那我所阅读过都算是很顶尖各个领域还有企业界的成功的，他都说因为小时候我妈妈教我怎么做人，教了哪一点，我一直坚持到最后，所以他成功了。所以真正的成功是因为他懂得做人，懂得做事。我昨天还查到一个数字，在大陆啊，2022年国民抑郁蓝皮书，这个忧郁症人口啊，9500万，这个比例不少人哦。50%在校学生，这孩子才几岁啊，他的人生压力就那么大了。63%的在校学生有忧郁症，是因为家庭当中啊，感受到严苛控制。大家有没有被控制过？有没有遇到哇很控制你的人？你一看到他就想赶快去上厕所，可是你又天天得见他。哇，假如待3年你会怎么样？但是假如这种气氛呢，5年10年，这孩子的心理的承受力啊，可能就会出现情况啊。有一句话叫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忧郁症啊，它一定是已经很多年心情是比较负面的。忧郁症可以观察的，他越来越不想晒太阳了，他就喜欢躲了，越来越不喜欢跟人家见面了，沟通了，越来越不喜欢运动了，那个阳气啊就会往下。所以严苛控制还有忽视、缺乏关爱，你很严苛，他内心会痛苦；你多冷漠、不关心，也会很痛苦。你在孩子成长过程最需要的时候，你都没有爱护他，这孩子就很缺爱了。还有冲突、家暴。这些因素啊，造成的。教育啊，礼记学记讲的长善救师，教育是知其心然后可以救其师。那请问我们当父母的，我们在跟孩子相处的时候，能不能感受到他的心？我们当老师，能不能感受到学生的心？我们当领导的，能不能感受到员工的心？我们早上有提到了，事实上父母跟子女
母子连心是天性，所以当我们现在觉得自己感受不到自己孩子的心，那首先要调整的是我们自己哦。为什么我本来的本能现在是变成这个样子呢？好，我们现在要变得心灵很敏锐，都不是只能考虑眼前。就像刚刚举的各行各业成就的人，其实他的关键都在于小时候父母教给他怎么做人，这个才是最根本的，其他的都不是那么关键。我们不能把他看得很重很重，然后把孩子逼到喘不过气来。所以攀比啊给人的压力太大了。我都曾经听过在大陆有一个是国家级的杰出人才，领的是国家级的一些奖金俸禄。结果因为他的太太都觉得你赚的钱没有人家多，常常都这样数落这个顶尖的专家，说实在的其实也不愁吃穿的。后来她的丈夫顶不过压力寻短了，你看这多大的遗憾，不止他们家遗憾了，国家还损失了这么好的人才。好，那我们进入我们谈学业、事业、家业，其实我们早上的课跟刚刚谈的课，其实也都离不开这三个范畴了。那首先我们谈人生三个抉择，学业的抉择是择师。事业的抉择呢，择业，你要做什么行业？其实在选择行业当中还有一点要跟对人呢。你的领导者很好，他又很爱惜人才，他会手把手教再来家庭呢，很重要的是择偶男怕入错行，女怕嫁错郎。男人也怕娶不对老婆了。老婆这个词好像是西方来的。娶错太太。因为太太这个词是周朝有三太。这个太太就是指女圣人的意思。女子好了，下一代也会出圣贤人。娶一个好太太，旺三代；娶一个不好的太太怎么样？不是拜三代，一败涂地，拉不起来。所以这个很重要在择师方面呢，从学业的角度呢，我们选择哪一个科系那是学一门才能。其实更重要的是，我有德行来运用我的才能。刚刚我们冯院长有提到白领犯罪，甚至于是诈骗集团有的那个科技能力都很强，所以我们的学业
除了我们觉得因为行行出状元，大家相信吗？不是说学历很高啊才能发展，行行出状元。所以你觉得哪一个行业你觉得很有意义，你很有兴趣，你只要很有兴趣，你一定会越做越好。知之者不如好之者，好之者不如乐之者，乐此不疲。好，那专业的学习之外啊，再来就是我们德行的学习，我们智慧的学习，人没有智慧啊，判断不了是非善恶。那智慧啊，传统话里面讲，正法无人说，虽智莫能解。你要学习到亘古不变的智慧啊，要有老师来教。佛陀啊，在3000年前有讲，我们这个时代啊，因为佛陀的法运呢，1000年是正法，第二个1000年叫相法，很像正法。再来的10000年叫末法，我们现在已经进入末法了。佛有说啊，邪师说法如恒河沙。大家去过印度吗？恒河的沙大家摸过没有？跟面粉一样，非常的细。那请问，恒河的沙有多少？好多，所以我们现在所处的很多它是邪教哦。我发现呢，邪教啊，年轻人学的不少啊。所以你当父母的，当老师的，你首先要教他怎么判断正邪哦。我其实在大学刚毕业的时候啊，我就比较兴趣这种人文甚至是灵修的部分，当时候还没遇到传统文化，哇，有很多他可以讲金刚经啊，讲那些都是一般人不会讲的，可是他是邪的，他100句话有99句话是对的，他有1句话不对，就把你推进去火坑里面了。所以要判断，每一个圣哲人都有教我们判断，刚刚我们早上圣经里面讲到的不杀生，这些都是重要的标准，不偷盗，不淫，不邪淫，很多这个他抵不过诱惑啊，他可能这种男女这种色啊，他就会出状况啊，而且哦，他会合理化他的说法，这个我们要以这个经典来判断。在儒家跟佛家当中啊，都有教我们怎么判断。比方佛家讲六祖坛经，这是我们中国很特殊的一位祖师，他圆寂之后，他整个身体都是舍利，全身都没有坏，大家回到广东啊，可以去参拜。他有讲到威因王佛以前有无师自通的人，威因王佛以后啊，就没有无师自通的人了。
所以今天他在教你怎么修行有智慧，他没有老师，你要小心了。但是现在的人都喜欢很特殊很奇特的人，哇，这个人突然掉到悬崖上，悬崖下，然后突然他就智慧大开、哦、这个都讲得太玄了，他一定有老师。大家观察我们师长老人家，他每一次都会强调我有三个老师，他们这样指导我，我才有今天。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判断，他一定有老师，而且他的老师是修行的过来人。佛陀在《阿难问世佛集中经》说，从名师受戒，不是有名的名哦，是明白的明。他自己没明白，他自己不是过来的人，他怎么去让别人明白、啊、他不是以盲，盲就是看不见、啊、一盲引众盲、啊、别人相信他，他其实看不清楚，他就把人家都拉错了、啊、所以假如他没老师，你要小心了。假如他说他有老师，结果他的老师根本人家也没见过，好像也不存在，这种说法都非常奇怪。所以这个大家要会判断、啊、再来，孔子说士至于道而此恶一恶十者，不足于义也。一个人假如说我要修道，但是哦，他穿得很讲究，吃得很讲究，而且听他的课还要收钱，钱还不少。今天你假如说安贫乐道，反正我的时间精力就用在深入经典上了，他花不了什么钱、啊、所以古人说安贫乐道很有道理啊。他真正深入了，他尝到这种法喜了，他还会那么重视外在这些物质吗？但是我们观察，哇，很多人来听他的课哦、那个门票还很高、哦、他的生活很讲究，小心 very dangerous。 古人这些交代的话大家不要忽略啦。你看孔子说的自行数修以上，无未尝无悔焉。孔子没有说你来跟我学要收多少钱呢、啊？孔子是说你只要把拜师的礼物带来就好了、啊、那学生里面假如很穷的，孔子还接济他，为什么？师徒如父子啊。他知道圣教很好的人，他巴不得每一个人都有机会学。他会不会说你要来听我讲课，你要200块新币你才可以进来？这些、啊、大家自己去体会了。今天他真的是从古圣先贤那边学来的，他会觉得这是古圣先贤的，他会给你收那么多钱吗？他给你收很多钱，他觉得那是我自己的，是吧？他给你收很多钱了，但是诸位要小心了，他自己的哦，对不对啊？你学了会不会错啊？
错了会误导我们哦。我们曾经都去学过一些，都是不强调孝道，强调我一定会成功，我一定会成功。这种他的目标导向太强了。哦，不是说不要有目标，人一目标导向很强的时候，他就是那种不择手段的，或者那种忽略了其他的东西的。人生是要平衡的，要 balance 的。他可能会误导你太看重什么而忽略掉了什么。所以孔子是传道的榜样。孔子他说他祖述尧舜，宪章文武。他说他述而不作，信而好古。他没有说我的哦，他说我只是把老祖宗的东西传下来，不是我的。现在人都标榜自己了，他很厉害啊，哦，而且现在很会做行销哦，有人呢就把，我也有听老和尚讲经啊，哦，那老和尚的弟子就听他这么一讲，哦，那他跟我们一样的呢。哦，一家我讲过的啦，会常常标榜这些东西的，你要小心了。假如他说：“哎呀，很惭愧啊，净空老和尚的教诲啊，我做的不好啊。”你反而这样的人比较可靠啊。当然不能背我讲的话哦，你们还是要自己判断了哈。所以为什么说有些话不能讲破，讲破了就有人照抄，大家还是要会判断，听说现在连我都有人在销售了，你们要听蔡礼旭老师讲细讲弟子规，你们不要一听啊，跟我讲过的啦，你们还是要判断，用释迦佛的教诲，释迦佛的做法去判断。释迦佛是以苦为师，以戒为师。孔子是安贫乐道。大家不要激动，我今天非得给大家讲不可，不然很多人会被我害了。人家一说，我们也听蔡礼旭老师的，你们就觉得都是一样的。其实弘道的人呢，他一定会谈一件事情：死生是大，他不可能跳过这个去不谈。为什么？人生无常，真正为每个人着想，首先呢，人生难得啊，佛法难闻啊，这么难得的机缘，今生不将此生度啊，更待何生度此生啊。他绝对不会告诉你啊，我们现在幸福，他不跟你讲这个终极的道理，因为我们随时可能会面对无常。所以今天我们所教的都是秉承东西方圣人的教诲，我们不能变成我这边抓一点，我那边抓一点，可是他们最重要的东西我不讲。现在人非常会做 marketing， 我都有，然后你就觉得哇，好，他有没有学通才是个重点啊。好，所以名师受戒啊，他一定要是修行的过来人，明白人，他是有真正的老师，他跟着老师学过，学通了才行啊。
好，啊，我们啊看这三个抉择，啊，第三呢，啊，这个择思择业啊，还有择偶。啊，那我们早上也提过了啊，所谓门当户对啊，其实择偶啊，应该是让自己啊不断提升啊，啊，不要啊，好像人家都在交男女朋友了啊，自己就动了。因为这是人生的大事，那《易经》有说啊，方以类聚，物以群分，所以人与人的包含亲人的关系，包含朋友，甚至事业伙伴呢，它都是一种感召。龙交龙，凤交凤，老鼠的孩子会打洞。你会交怎？就你要看一个人呢、啊，你可以看他交的朋友，你可以看他的父母，可以看得出来的，因为每一个人都是因缘成就的，家庭是他最重要的因缘。所以今天我们能够让自己的心智更成熟，那我们再来选择对象可能会更适当。因为假如自己的心智还不够有智慧判断，然后你又谈的这个感情，最后刚好对方就是要来给你讨这个情债的，你说你不娶我，我死给你看，你就麻烦了。人啊都有过去生哦，那请教大家，我们这一生会不会只有一个情缘？不会哦。所以要不要有定力，要不要是最适合的时候再抉择。那你有定力了，可能他过去生跟你有这个缘，可是你定住了，你没有发展，你就把它转掉了，把它转成法缘了。比方他有意思要跟你交往，你就把《弟子规》给他，或者我们冯院长讲的课你可以给他，然后你一给他呢，很多天都没消息，代表不相应，你就逃过一劫了。真的，人生面对这些抉择，你都要有相当的定力的。你抉择伙伴也是哦。我在很早以前我就听过这个日本呢、因为他们很推崇《论语》啊，《论语与算盘》这个书都很畅销。他们要去提拔一个重要干部啊。都要做家庭访问，观察他怎么对父母，他夫妻啊这些相处，孩子的情况，就可以看出一个人的人品了。这种重要的抉择啊，都不能掉以轻心啊，因为佛门讲有四种慈悲啊。第一个慈悲叫爱缘慈悲，
就是你过去生跟他是爱缘哦，你就看不到他的问题。只要你不够冷静的话，所以有一句话叫情人眼里出西施，但是还是要冷静一点了，你还是要客观，因为这个事太重大了。那当然不是你要去找一个圣人，现在也不好找了，你得找那个最重要的 那些可以保证嘛，不然找到最后你已经35、40岁了，就更不好找了。所以这个黄念祖老师啊，他曾经啊送一批人要去日本读博士，他有就学业、家业、事业。所以这一篇教导这个手上有的人呢，可以发给这个 WhatsApp 还是 Line 还是微信群，这教的非常精辟哦。其中在找对象上就有讲到人品低。那人品啊，首先呢，他是明理的人，他不是糊涂人，宁可跟明白人打架，不跟糊涂人说话。你们有没有曾经跟一个人沟通了老半天，他都听不懂，他听不懂，你要讲到你快没力气了。不跟糊涂人说话，讲的有点鸡同鸭讲，这个是要是明理的人，第二呢是善良的人，良善不占人家便宜，第三呢诚实，不是会搞心机啊，耍手段。所以这个我这个曾经刚好我要教小学有去跟陈真老师学习他代班经验几十年了我是初出茅庐要跟这些长辈多请教。所以你要交朋友你要看这个朋友他常不常亲近圣贤人，或者他交朋友是不是都交年纪比他大的，代表这个朋友他愿意听这些长者的劝。老法师交朋友很多都是他爷爷辈的，所以他的人生阅历也不一样这老人是宝家有一老如有一宝我们现在处境会有好几宝这个真的都是我们学术界的教育界的标杆呢。他们一生都在奉献现在都在不遗余力，余力在推广。那当时候这个陈老师就有提过对于真爱的判断，爱的感觉是温暖的，你不要爱的痛苦的要死，这个有点怪了。爱的言语是正直的，不是花言巧语，不是讨好爱的行为是成全的你谈到要去照顾父母孝顺父母，他会非常支持你
是对的。他假如说，哎呀，我就希望你陪我啊，你就要小心了。为什么？爱的原点是什么？不爱其亲而爱他人者，谓之悖德。不正常了，违背道德。所以要找一个真爱的人，他一定会念他父母的恩，这个人才有真爱。爱的心地啊是无私的，爱的行为啊是成全的，他会成全你的善，成全你的事业，他会为你着想，所以这些都是判断。再来一点呢，正派不会乱搞男女关系。正派很重要哦，人不正派啊，男女关系会混乱的。现在这些诱惑那么多，他自己心不正呢，铁定出问题。好，这个是人生的三大抉择。那我们谈谈事业。事业要发展的好，所有的事离不开因缘果。哎，这一句话我们假如真的听懂，我们面对任何事啊，就不会恐惧了，就不会不知道怎么办了。比方我从事教育，有一个学生走到我的生命中来了，我看到他行为不妥，我能从因缘去看他今天为什么会有这个行为结果，他的原因在哪，我分析清楚了，我也不会去苛求他明天就变好，因为那个因缘是发展了很多年过来的，我也不会着急了。我们现在很容易着急哦，因为我们对自然的规律的感受力不强，因为我们离开了大地了。有没有一个农夫他刚好买来一块田地，这一块田地啊，地都干掉裂开了，板结了，然后他说我明年就要丰收，他不可能这样想，他会想我怎么改善这个土质，我能够两三年之后能收成不错了，他不会着急。他缘是条件，他能客观去看一件事情。我们有没有遇到事情很慌张的经验？慌张对事情没有帮助，静下心来分析因缘。因呢是主要的条件，缘是次要的条件。那像财富是结果，因是什么，缘是什么，贵人呢是缘，工作机会是缘，因是他有福报。举一个中国的例子，他叫财神陶朱公。春秋时代辅佐越王勾践复国，叫范蠡。他辅佐勾践复国了，他有世人之名，他知道勾践可以共患难，不可以同富贵。
啊，因为他可能会嫉妒他的能力，所以范蠡赶快走了。所以会看人也很重要哦。啊，走了之后，他带着他太太西施啊，远走他乡，开始做小生意，没有多久啊，发了大财。他把所有的钱财都分给贫穷的人，他又从小生意做，啊，又没多久又很富有。所以历史当中记载他三聚财，三善财，所以封他财神，是因为他知道财富的真因。好像东南亚不是拜陶朱公，拜关公，也有一点道理啊。为什么？关公讲义，重信义的人，他就有福报。好，那这个我们了解了。那我们要首先呢，多修福报。可能说到这里啊，年轻人就说了：“我又没有什么钱。”哦，不是花钱才是修福报。布施分三种：财施、法施、无畏施。而且财施里面还有内财、外财。啊，内财是用体力、用你的经验去利益人，这个福报呢，比用钱财更大，因为肯出钱的人多，肯做义工的人比较少，啊，越难，功德就越大。所以不是要很多钱，你有那种布施的心、利益人的心，都是福报。像《了凡四训》有一个故事啊，两文钱。一个女子她很穷，她只有两文钱，但是她到了寺院，她对菩萨很恭敬，她就把两文钱捐了，后来她就嫁到皇宫里面去了。所以尽心尽力啊，都是功德圆满，不一定要很多钱啊。那改变命运呢，《了凡四训》是一本重要的经典。稻盛和夫先生他给年轻人推荐的第一本书就是《了凡四训》。他本来没有功名，其实就是没福报，然后没有儿子，然后只能活到53岁。后来他断恶修善，尽力做善事，他考上功名，是一个非常大县的县长，然后延寿了21年，活到74岁，后来他也有孩子了，他的孩子现在也很发达，所以这一部书啊，鼓励啊年轻人好好来学，命运呢是掌握在自己手上，可以转变的。那大学当中啊，还有一段话对我们经营事业也很有帮助，就是有德持有人，有人持有土，有土持有财，有财持有用。我们思考一下，今天你要做事业，你觉得最重要的第一点是什么？一般的人会觉得钱，他考虑钱。世上能成就事业的是人。我们现在从事弘扬文化呢，都不是钱的问题，是人才。你没有人才，你去开发一个因缘，
结果变成这个因缘他自己在搞明文利养，还让大家对传统文化失去信心。那这个这样的缘我们宁可不做。所以人存正举啊，人亡正息。这个中庸这句话很重要，为政在人呢、啊。那大学讲呢，你有德持有人，就你有德，你会感召志同道合的人来一起努力，这是感召啊。好，你看做一个事业感召人才，你组织一个家庭。你要感召好的另一半呢、啊，比方说你说，我现在要成家，我希望培养出来的孩子，能够承传中华文化，以后啊，可以利益社会，利益一方，你有这样的愿哦，佛菩萨。这个上帝会加持，你的祖先会加持哦，大家相信吗？这个感应不可思议啊！我们的祖先哦，依他们做的事啊，现在最少都在天界的多啊，他们现在都看着我们了、比较敏感的人，现在有没有觉得头皮发麻？这是真的、啊。你看我们从事传统文化，你都会感觉那个加持力很强啊。我现在有时候看到十年前讲的课，我都有点傻眼，这是我讲的吗？现在我也讲不出来。那个真的都是佛菩萨加持的，不是我们的能力啊。我们的修行，因为我们是成年才学的，我们跟老和尚不一样啊，老和尚他有胎教啊，他成长的过程是国破家亡啊，他悲天悯人啊。我从小啊，人家考试考得比我高，有什么了不起，幸运而已。哎，这些习气你要把它调掉，都要下很多功夫的。那老和尚他讲经，他是从禅定当中讲出来的。我们像他老人家这样飞来飞去，铁定完蛋。你没有那样的定力啊。哎，学东西不能学相、哎、老和尚飞，我飞啊飞啊。孔子那个时候有个故事很有意思啊。孔子那个时代有一个人叫柳下惠，柳下惠啊，有一天要进城门啊，结果城门关了，天气很冷，居然还有一个女子啊没进城，就他们两个人，柳下惠啊把她抱住啊，怕她冻死了，结果这个。故事啊，传遍了整个鲁国了。柳下惠坐怀不乱啊。后来没多久啊，又发生了另外一件事。有个读书人呢、啊，他旁边不远处啊，住了一个单身女子。结果那一天晚上雨下的太大了，女子的房间呢、啊、垮了，他就跑到隔壁啊。哎，你开门啊，开门啊！这个读书人说：“不行，我不能开门。”这个女子说：“人家柳下惠坐怀不乱呢、啊，你赶快开门啊，雨太大了。”这个读书人始终没有开门。后来这件事啊，传到孔子那里了。孔子说：“啊，这个读书人学柳下惠学的最像。”哦，这个故事有味道啊。
为什么说他学的最像？因为柳下惠为的是什么？为的是这个女子的生命，他是为这个女子考虑的。而这个读书人呢，他不是学那个像的，他知道我铁定忍不住的，这个女子就毁了，那开啊，这种心境啊。但是我们学东西很容易学像的，哦，这学东西也不简单的。哦，我在20年前，我也见到一些同修他们要学老和尚，学什么呢？讲话的速度、表情，我在底下听了鸡皮疙瘩都掉下来。哦，所以圣教说不要执着，不能执着在相上。那这个只能自己用心去体会了。好，哦，那这个你看古人这些话都是从根本，有德持有人，你才能感到好的合作伙伴，好的另一半。有人持有土，哇，你三五个人一团结啊，为社会而服务啊，你铁定一番事业慢慢就起来了。土就是你的发展空间，有土持有财，你都在为社会服务了，你铁定财富就慢慢积累上来了。可是你有钱了之后，有财才有用，你用在哪里？你假如花在吃喝玩乐，就像刚刚说的，中小型企业平均 2.9 年，大型企业平均7到8年了，那变成胡闹一场了。所以钱要用在哪？钱要用在照顾好自己的员工，这个是稻盛和夫很重视的。以利益来讲，这个重视员工的利益啊，超过股东，这个是正确的。为什么？毕竟股东他是出钱，可是员工呢，出血汗啊。哎，钱你要用得好啊，人心才会平呢。假如你用得不平了，可能人心就不安定了。所以这个钱财用得公平，钱财啊用在让员工提升智慧，甚至钱财用在取之社会用之社会。让员工都觉得我这个领导很慈善，很懂得回馈社会，还带着员工去做公益的这个事业，那人的精神层面呢就会不断提升上来。最后啊，跟大家讲一下保持财富啊，这个经营家业的部分呢，我们待会回答问题再穿插进来。孝经是一本非常好的管理书哦，大家可以想象吧。因为孝经就是谈怎么以孝来治理国家，国家天下都能治的，怎么可能一个企业不能治？里面有提到保持财富，在诸侯章第3，在上不骄，高而不为，不能骄傲。一个人事业本来不错，会败下来，一定是觉得自己很厉害，傲慢兴起来了。为什么说少年得志，大不幸？他年纪还轻轻，就觉得哎呀，我很了不起了。这种心境一起来，他铁定要栽跟头了，所以不能傲慢。志节谨度，满而不溢，因为
一个人假如事业发展起来，他不守法会出问题，他不节俭了，他很会挥霍也都会出问题。所以保持财富，我们要谦虚、恭敬、节俭，守规范、守法，就不会出问题了。就保住财富，这些经典里面都有教。好，时间到了，就跟大家交流到这里，谢谢大家。